好，接下来呢，我们带大家来到了就是台北流行音乐中心的户外表演广场，在我身旁是电动车达人 Marco。Hello， 你们很开心今天来到这里，很难得的机会，没有见过所有的宾士电动车免费体验。对，因为这是宾士特别架构了一个 Mercedes Fun 电芯乐园，除了看到现场有时候放电区，你可以报名来试驾体验之外，另外放美食，西班牙的美食啦，还有很多台湾各地来的这种美食，然后让现场很多朋友都先享受一番。还有就小朋友来了也可以做这种手作，还有一些小礼品等等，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很丰富的活动内容。当然，重头戏还是，如果你现在对电动车是有一些想了解，有一点点却步，我想要知道我拥有这台车之后，是不是真的能够丰富我的生活，给我的出行体验带来更加分的感觉 ？Marco， 你觉得这是不是很好的机会？对，我们在 YouTube 上面可以看到很多的试驾影片，对。可是这次的这一种场合是我唯一可以亲自体验试试看，比如说现在我们旁边这台 EQE 350，对 SUV Formatic。对，那电动车的很多朋友都觉得它应该是要很聪明的车，我才有进入这个世代的需求，对不对？好，那 Marco， 手机钥匙连接汽车现在已经越来越普及了，没错，能实现的你就觉得它比较高级一点，对，哦，很方便。对，那你现在要展演的，难道有新功能吗？我们在平常，比如说去卖场，或是停大楼地下室，车位不一定很宽，对不对？大家都有停过那一种下去了，结果我下不去。或者我的副驾下不去，他都会说：“来，你先下去，我再停车。”没错，对，日常生活中每个人都遇到。那难道他不需要吗？完全不用怕。好，我看手机哦。好，啊，动着，缓缓后退。哇，他后退了。对，假设我今天停好车，买东西回来，发现隔壁怎么停那么紧，我上不去了。对，那这时候手机拿出来，一样，先往前，然后按住，手机一倒，你就可以让车子自己开出来。而且我发现，因为你需要结合你的手势，就包括你的手机的位置，所以它是有一个安全的把关，是不是？对，大家都会怕它会不会乱跑的？对啊，完全不会。它其实就是2个步骤，我启动它，但是手机如果不倒的话，它就不做动哦。所以你现在按着也没关系。对，等于也避掉那一个误触的风险。他们在德国的斯图加特机场的某个特定停车场域。它已经可以做到什么？就是你用你的手机 App 遥控它的 S Class、它的 EQS 是可以自动的帮你停车到特定的位置上面，帮他的客人节省时间。对，那个功能算是结合很多科技。就我那时候想，哇，已经可以实现到这个程度了，那真的很厉害耶。好，关于充电的相关，很多人可能心中带着满满的疑问。Marco， 其实刚刚好多车主他们都很认真在上课，对，就是如果有还没完全搞清楚想补课的朋友，欢迎继续留下来。Marco 带大家来，好不好？自己浅显易懂的再来了解一下。来，电动车其实也没那么复杂，从加油变充电。以前插油枪，现在我们要插的是电枪。加油有9295，电枪也有分，台湾就主流2种规格 ，CCS One 这一个。CCS 2快充的部分，因为快充30分钟可以开个400公里，长途旅行最方便的补电方式，没错。所以我觉得我们就先认识这2个。很多朋友都说，我怎么记啊？你们那个图形有没有？我自己哦，我就有一个很快速的记忆法，因为我自己也是用 CCS One， 对，所以我都记5+2。5+2，对。接下来呢 ，Marco 跟我要一起来体验的，就是如果你今天你会钟爱豪华品牌，你想要这个选项，其实很多人可能未必是需要，但我想要更好的享受，没错，提升。对，所以你看，刚刚我们现场的这一台 EQE53，OK， 大家就知道这是 MG 等级的喽。那它在一解锁的时候，你有看到它前方出现什么吗？仪式感的投射动画，对不对？对，你看它的 Digital Light， 它的多光束，它就可以做到这种。我出现了 Mercedes AMG， 那进到车内 ，Marco， 其实最醒目的肯定是我们前方 Hyper Screen， 有够大，3片萤幕，像战斧一样，这看过人都说漂亮。对，但事实上，像我前面的这一块副驾萤幕，它也是一个独立的娱乐系统。我们之前试过，它可以在这边你开车我看片，对，它是可以独立操作的。视听提升到新的更高层次，是它的这个 Dolby Atmos，杜比全景声
这应该是大家没听错，真的是杜比音效哦。对，这个应该是唯一的车厂有把 Dolby Atmos 这一个空间环绕音效加到车内音响里面的代表作。如果你有这样的 Hyper Screen， 你又有 Burmester， 你又有杜比音效，你今天如果放部片子来看，一定超级享受，而且它完全可以客制化哎。喜欢低音的朋友，或者是你希望那个音色是要明亮一点，或者是你就是喜欢那种你知道，如果你听的是强烈节奏感的音乐，我都可以自己去调整我要的设定，对不对？然后还有环绕音效，我环绕音效要不要开到最大？我的3D 的感觉，通通都可以重新设定。这是一种空间感，我觉得这个界面很直观哦，真的很棒。而且我记得宾士 E-Class 啊，现在啊，他们在包括座椅上，对，它都有一个新的节奏，再结合他讲的这种杜比音效等等，你的整个感官的刺激，我们讲五感嘛，对不对？会更丰富。我要看得到，我摸得到，然后听觉，现在连触觉都有。我想有时候做豪华的感觉就是要靠这样子。这次的宾士安排了很多对电动车有兴趣的朋友们呢，可以来申请试驾。那很开心，我今天跟爸爸哥一起来试驾的是他的 EQE AMG 43 4MATIC SUV。爸爸哥，这个我刚刚一上车的时候，你有吓到吗？我想说，哇，43，他选了 Hyper Screen， 这车价叠加上去不得了了吧？应该要破500万了吧？可是我刚刚看车价，丢呢？对，其实它470万呢。其实今年呢，台湾宾士呢，其实做了很多 EQ 产品的一些产品线的更动，在 EQE SUV 上面呢，其实你就发现，它先推出了一个入门款是 EQE 300是单马达。而且这台车的价格真的很惊人，它其实不到300万，299。对，哦。那在这种情况下呢，其实就发现说，它其实就已经有2个主力车型都很有竞争力。但是我们今天开的这台是43，性能的高阶版。对，性能高阶版，当然它的马力输出更强悍，当然也是双马达。但是呢，它要做什么强化，我们就看到它后来就推出了一个叫 Hyper Edition， 就是这个 Hyper Screen。那这个 Hyper Screen 呢，过去呢，在宾士的 EQ 家族里面，如果可以选，大概都要40几万，都要40几万。他这一次给你这个 Hyper Screen， 但是他竟然在整个车系的调整上面，他竟然加价是5万块。不是，我刚刚看了一下，它不是只加这个 Hyper Screen， 对，它还加了一个要5万7的声学套件，对，所以等于 Hyper Screen 是完全送的啊。对，它等于是送的，等于是这一次呢，整个 Hyper Edition 跟之前的43的这个版本，它大概配备升级了大概60万，但是车价调整5万，我们今天开的这一台43 AMG 的这个 Hyper Edition， 我觉得就变成是一个非常有魅力的产品，超级有魅力。对，因为 EQE SUV 它是一个纯电平台，所以你会发现它整个在车子内的空间，它就是完完全全显示出一台纯电平台车该有的这些优势。我们看到现在的前方，当然我前方会有一个数位仪表板，对，那这个 Hyper Screen 就是把中控的荧幕、前方的数位仪表板跟副驾驶座其实也有一些资讯跟影音，而且你还有抬头显示器，对。这些资讯呢，其实就整合在一块面板上面，它的资讯呈现更丰富。讲到这里，观众朋友先看一下这个画面。它现在因为有个零界面整合，所以呢，它基本设定你进来就是导航，这是你最常用。对，你现在显示这个，我要赞赏一下，这个特别好。刚刚我们停在红绿灯第一台，有时候驾驶们你可能往上看不到红绿灯，现在到底是不是红灯还绿灯？对，它就帮你显示出来了。你很好判断。对，其实我觉得这很人性，很人性，而且它出现的时候会在该出现的时候才出现，所以你不需要特别去按什么功能，我不用把它叫出来，它自己就会出来。其实各位观众应该知道说，其实我开车算是比较温和，我走舒适路线的。其实你如果要作为一个性能车款，你不能只有马力，你其实有很多东西匹配，包括它的底盘能不能承受得了这样的马力，在操作上面来讲，能不能满足性能迷所想要的。所以悬吊上面也有 AMG 的强化，而且它操作的东西有很多细项可以调整。我平常如果是上下班开，我就可以把它当做一台很寻常、很舒服、老板可以开的 SUV，
终于我们路边停一下，我示范一个功能给你看啊。这个360度环景的功能，其实它的显示效果其实非常好，解析度很高，而且各个视角啊，对，解析度很高哎。那你看，它也可以做一些视角上面的调整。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哦，我们现在可以再往前开一点点，停在这个车格的正中间。但是终于这里面你会发现有一个小小的选单在这个地方，这是什么意思？它这个是有定位系统，有一个摄影机，又有一个这个好像有定位系统。终于我知道呢。我觉得这个功能对你来讲太有用了。为什么？比如说，我如果今天去到一个地方，那这个地方，比如说我家里的门口巷子很狭窄，然后我希望他每次到这个地方，他就系统自己知道说我已经到了一个固定的定位点了，请你在这个时候自动帮我把这个360度。它可以吗？它可以。可以。你看，我们如果选这个，按下去，他们跟你讲。GPS 已经储存了，所以摄影机以后会在这个很好哎，这个真的很好，我家真的就很需要。而且你不用到了这个地方的时候，每次都还要再重复操作。我要说，我觉得它真的已经是一个全方位、很俱全的车款，特别是加了60万的配备，车价只调了5万这件事，对，还挺佛心的。给那么满的配备，然后真的，我觉得在整个产品的强化上面来讲。我觉得真的是拳拳到肉，我觉得是真的把产品的设定完完全全抓住这一个目标客群想要的东西。地球王机线从电视荧幕标上官网了，全球第一手车市报道。年底 Toyota 的全球增速力道，我们现在试驾就满足你对车的所有想象。7号旋转你也看不到它。踩下油门，地球王机线邀您一起上线。